Hello everybody， 今天吃什么？脑脑告诉你，做一道美食，聊聊生活。脑脑，我今天又来做好吃的啦。最近的天气啊，真的是越来越冷了，避免不了要烤火、开暖气，真的是非常的干燥。那家里面的老人呢，经常的咳嗽，还有支气管不好的朋友，可能也会有这样的问题。那今天呢，脑脑就要跟大家分享一道非常适合冬季饮用的靓汤，能够缓解这样的问题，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。这是我家后院种的甘蔗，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品种的问题，老见它长宽，反而不见它长个儿。有没有人知道这是为什么呢？不得不夸一夸，做这道汤用的菜干、红枣跟无花果都是我们家自己晒的哟。当然，如果家里面没有自己晒的，去市场也可以买。今天跟大家分享的这道适合在冬季里喝的靓汤，一定要赶紧动手做起来哦！食材也非常简单，市场都能买得到。喜欢我视频的朋友，记得点赞、关注加收藏哦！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给我评论留言，你们的支持是我拍视频的最大动力。我们下次再见吧，拜拜！